低调一点，低调一点，低调，不低调我揍你，我就不知道。来，老刘，快点，快点！你又叫什么东西？快点！这个叼上去。你能好好的不，老刘？咱能配合不？你淘气！我靠！你知道我等一下哈火，我梆2拳，我把嘴就给你打肿了，你知道吧？你懂了没有？你转一圈，转一圈，再转。